柔软的歌声首次演唱台语，彭佳慧为电影《炸团圆》献身，成为重要情感担当。唱出尽管再多风雨，家人朋友始终在身旁，一开口温暖大家的心。连结新歌还有这首关于你和我都写成歌。 1, 2, 3, come on。 热闹欢乐氛围，金曲歌王萧煌奇创作新年歌，邀集众歌手黄秉翔、李吴兄弟、吉巴奈、方力婷、杨玉凡一同合唱，19号释出，希望感受喜气。集结各种网络迷因，结合歌词，还复刻阿贝出事了的影片画面，从花絮就超有梗。还有最新夯歌，让开车族过年塞车不无聊。孙盛希《眼泪记得你》，侠者想见你，电影超高人气，月声串流排行单日冠军。就别再垂头丧气，别低声下气，我的有孤寂，回忆全部着急。将输入法比喻成想念，陈势安连输入法都记得你，次居第二。陈零九《梦里的女孩》，男团 Ozone 的 Unicorn 以及秋风泽的《浮木》占据前五名宝座，攻占乐迷耳朵。TVBS 新闻张家宝、洪婷泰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